在镜子里的小可爱，哎呦看着有点帅，每天赖床眼睁不开，浑浑浑浑噩噩是闹钟被拍，只有肉体在耍赖，精神非常 nice， 一上了三杆我有我姿态，走起路来我大摇大摆，我想瘦了我就瘦，我想歪了我就歪，我想闹了我就闹，你看着我干啥，你管我在干嘛，瘦了我就瘦，我想歪了我就歪，我想闹了我就闹，你看着我干啥，那那那那那。老胳膊老腿的，这种事就让我来嘛！你不好了！哎，喂，嗨，接住了！娘啊，小心点！你看吧，这个家不能没有我。慢一点啊！哎，好嘞，好嘞，娘啊，撑到了。哎，你这死丫头，你这挂的什么？春夫人，可怜姑娘。大人，民妇见过大人。春夫人，我该带可怜姑娘进宫了。第一次见老太后，还是早些出发的好。有劳大人。娘，那我走了。你记得娘跟你说的话，你要少说话，别冒冒失失的。记住了，少说话，多微笑，懂规矩，是吧？去吧，早点回来。走了啊，去吧。那你别送了，别送了你啊，走了。起轿。大王啊，圣上近日朝务繁忙，特遣本王前来接待。本王擅自做主，将这宴会安排在了世子府，还望大王不要见怪。王爷客气了，此次前来呢，主要是想见驸马一面。本王膝下只有一名女儿，所以对她的婚事是格外重视，还请王爷见谅。哎，那是当然，那是当然了。行。灵王府二王子，见过大王。把头抬起来，让本王看清楚。你那是自然了。哎，
来，大王，欢迎您来江林呐！多谢王爷款待，也让孩子们见见面吧。那是当然。好，来，恭迎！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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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就是乌兰公主啊，是吧？世子，我觉得我可能会穿帮。不会，你现在就是我弟弟。要不你现在就赐我一杯毒酒吧？你别这样，这辈子你替我挡了这个灾，下辈子我一定还给你啊！管理好你们两个的表情，赶紧给我起了行礼。见过乌兰公主。驸马太会说笑了，她是我乌兰公主的母亲，我的爱妃。王爷好福气啊！哎呀，你可不懂啊！哎呦喂！怎么是公主？母后都成这样，你的公主？乌兰公主到。古尔国公主乌兰，见过王爷，见过世子，见过二王子。哎，你们说，多亏了腾云哈，我和世子才没有被棒打鸳鸯。希望这次可灵进宫能够把我的卷轴亲手交到皇上手里，皇上呢最好也可以采纳，这样以后对寒门学子就都有好处了。你可得了吧，咱们可灵是去见婆家的，又不是去宫里当官的。反正我跟可灵呢算是飞上枝头变凤凰了。哎，那可灵和阿四成亲，那阿四不就变我妹夫了？真没想到啊，我有一个世子姐夫，还有一个皇子妹夫。哎，陆大哥，你可别说了，这事儿还没定呢。八九不离十。对。娘，我呢以后可能会，是一定会经常出入世子府的。我跟世子都有信心，肯定能打动王爷。你们就放心吧啊。如玉啊，孩子们都大了，有自己的想法，你啊不用太操心。也不知道可灵现在怎么样了。哎呦，可灵那聪明伶俐的，也大了，放宽心吧。就是，再说阿四可是皇子，谁敢把可灵怎么着呀？再说了，谁能欺负到陈可灵？就是。哎呀，饭菜快凉了，我们吃饭吧。哎呦，这我盯着这个冬瓜，我就一直流口水啊。给我搜！是。这干什么呀？这是，大人，这是怎么了？春可灵呢？他怎么了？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押进去！王公公，春家没有他们的踪迹，派兵继续找。是。等等，给我盯紧了，我就不信春可灵他不回来。是。娘，怎么回事啊？是不是可灵在宫里闯祸了呀？哎哎，他们把咱们家全都围起来，还围了好几层呢。
哎呀，我早上就觉得要出事儿，要出事儿，我就不应该让他进宫。这孩子到底怎么了？你先别着急啊，咱得想办法弄明白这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。这位大人，敢问我四妹出了什么事儿？你凭什么围我们家？告诉我春可灵到底在哪儿？嘿，你问我们，我们还问你呢。早上是你把可灵带走的，这孩子怎么了？我奉劝你们，知道春可灵的下落，就给我如实交代。哎呀，王更，王更更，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我们家可灵跟四皇子可是一直都很好的，而且我们家跟灵王府也是朋友的。嗯，彻查灵王府。是。不认识啊！不认识啊！要不然你让我们自己去找找呗。然后让你去通风报信儿。我告诉你们，在春可灵找到之前，你们休想走出这间屋子。你这是非法拘禁，你们眼里有没有王法？你干什么？兄台，稍安勿躁。我此番冒险出来呢，是想和各位探讨一个简单而又非常深刻的问题。普天之下，最要紧的是什么？健康，对不对？鄙人三岁开始背耳方，行医数十载。中医讲究望闻问切，方才我远远的一望，此刻我近近的一闻，不用问，不用切，这位兄台，你肾水枯竭，心脉受损，快的话半年，慢的话一年。半年能好？半年就没。兄台，如果你想医治的话啊，快点。有病动手啊！你们，你没事吧？这些个官兵连死都不怕，可他这次估计是闯了大祸了。师叔，是你这招也不好使啊。哎，佩兰，你那儿还有那种毒蘑菇吗？就是吃完了觉得自己会变成鱼的那种。没有了，毒蘑菇没有，我这儿有这个毒药啊，泻药。上次陆江陆大侠来的时候，我给他备的啊。陆大侠来的时候，那两招我特别着急上火，大手解得很不顺畅，所以这是我给自己备的。这不会出人命吧？不会，但是能保证他们拉了顾不上我们。好，那就好。娘啊，我来。你来什么？我来下毒。大姐啊，这种事情手拿把掐。回去，你干什么？三位大哥辛苦了哈，快快快，来吃点茶点吧，好不好？哎呦，这个春可灵指不定什么时候回来呢，你们就一直在这死站着呀，多累呀！看看这小胖哥给累的，哎呦，这汗出的这个热哟，快快快快快，歇一会儿吃点茶点好不好？哎，那边那三个小哥也过来吃。姐。你们一定是有点毛病吧？又动手，不吃就不吃呗，粗鲁。王公公交代了，在找到春可灵之前，我会死死的盯着你，你们最好别给我耍花招。好，你们不就是想知道春可灵在哪儿吗？我说，春锦荣，你们干什么？春可灵这会儿肯定是在南湖书院呢，你们那么有本事找他去啊？他怎么可能去南湖书院呢？就是啊，大姐，春可灵怎么可能在南湖书院？他现在肯定在锦绣阁逛呢。哎，你们疯了！春可灵可是你们的妹妹啊。什么妹妹？娘，你可不能这么偏心。春可灵在外边肆意妄为呢，我们可得好被关在这里，指不定春可灵这会儿就在春江楼大吃大喝呢。就是，没有你们这么当姐姐的，尤其是你春锦荣，我不管，我可受不了了。走。跟我去搜，把他们刚才提到的地方
一个也别放过。是。俊爷，网开一面呐。不是你吓死我了！你给我使个眼色呀！接的特别好，调虎离山，调虎离山。陆夫人，您先上去，小心一点啊！怎么样？没人。快翻翻。行吗？没人，快来！娘，你先走吧。哎呀，你们动作快利索，你们先上，听我的话，快快快！半夏，你先上，慢点啊，半夏，慢点。我走了，娘。来，锦柔，好，来。佩兰，啊，你要是找到可玲的话，千万别让她回来啊！娘，你上来呀！郭振生，你赶快上！你说你干什么？你先上，快点！哎呀，你上，你别顾着啰嗦了，你出去好照顾孩子呀！要干什么？哎呀，你别啰嗦，快上吧！怎么可能把你一个人丢在这儿？你开什么玩笑？娘，要走一起走。你走不走？不走。哎。一定要给娘找到可玲啊！娘，可是你放心吧，我留下来照顾你娘啊，千万小心。呀，快下去，下去吧，都好好的啊。走，这样，哎，走吧，快走，走。刚才真没人。快点，后边跟上！哎，哎呦！等一下，你们没有逮捕令，凭什么抓我们？对啊，总得给我们个说法吧，我们是无辜的。你们心里没鬼，跑什么？我们是真的有事儿。你把我们放出去吧。有事儿啊，跟上头的人说去吧。不是，娘，怎么办呢？别慌别慌，他们该不会把我们怎么样吧？我们又没犯法，你看他们像讲法的样子吗？干什么？让我进去？任何人不得进入牢内。什么任何？你知道玩谁吧你？世子大人，小的也很难办啊。张九年，我也不让你为难，我说两句话就行，好不好？可是，你看你还可什么？李腾云，你跟他们说，让开！世子大人，哎哎哎，兄弟兄弟，哎哎，咱俩说啊。锦荣啊，世子，哎，锦荣，锦荣，锦荣，你受苦了啊！你快想办法救我们出去啊！我，这是王公公下的命令，你更有可能是上面的意思，我现在也没办法，但你放心，我一定能想到办法了啊！世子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其实我也是听说的，听说春可玲还没进宫就跑了，这四皇子也偷摸跑了。宫里发现的时候，二人已经下落不明了。宫中震怒，才让王公公来抓人。啊！但是可玲她不会无缘无故逃跑的呀。可玲该不会和四皇子私奔了吧？你别胡说，他俩不是那样的孩子。世子，世子，咱们得走了，再待下去也不是办法。锦荣，春夫人，你放心啊，我一定会想办法救你们出来的啊！你们等我，你放心啊，锦荣，等你，等我啊，照顾好自己啊，世子。可怜，这孩子他到底会去哪儿呢？他不会出什么事儿吧？哎，娘，你别担心啊，吉人自有天相，可怜会没事的。
发财在这看着，明天你去送信。嗯，大哥，要不然咱们现在就……都过了一天了，还没消息，又不给饭吃，又不给水喝，我们不会饿死这吧？死？不至于吧？也不知道世子什么时候才能救咱出去啊？会不会世子也没办法？肯定得等到找到可林还有阿四之前，咱们在这待一段时间，保存保存体力吧，别说话了。那万一永远都找不到怎么办啊？你闭嘴！开饭了，开饭了！哎，站住！站住！有鱼没？有肉，有肉！我看，我看看。有菊花茶吗？大家有点上火。你看我像菊花茶吗？大哥，什么时候放我出去？有顿饭就吃顿饭吧，别那么多废话。大哥，有世子的消息吗？没有。那口信呢？他就没给你捎个什么口信什么的吗？哎，你。知道吗？是福无是祸，是祸躲不过。如果老天真的让咱们这一家经历这一劫，我们现在也不能趴下呀！来，坐下吃。对，我们必须要坚强啊！一家人在一起，怕什么？不就是坐个牢吗？师叔说的对，不就一死吗？黄泉路上手牵手，一路相伴永相随。是，给我呸呸呸！站起来，这么没有眼力劲儿呢！师叔，你过来坐。啊，坐坐坐！不用不用，你坐你的。不是，你别亲我们。坐坐坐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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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说，这么多天为什么还找不到他们？他们到底在哪儿啊？啊，世子哥，你可千万要振作呀！可是万一他们……世子，世子，禀报世子，是不是找到了？门外有人求见，滚！来人说，滚呐！世子哥让你滚没听到，真烦着呢。世子哥，别急啊，咱们现在得稳住啊。哎，世子说了啊，让你滚。不是，是我没说清楚，还是你们没听明白啊？官爷，我再来一遍啊。那个，你们王府有两个重要的人物在我们手里，不是，在我们那里。滚！这样，我亲自跟世子说，好吧？啊，放下。世子。你到底说清楚？我说清楚了呀，我到他门口玩了，他刀就架过来了，我就架着过去了，我这世子世子世子，他啪就给我踢出来了。哎，我好像没说好。哎呀，你说你这么大的人了，这点事儿都办不好，我大哥，要不然去那女的家吧，我一定能打过。别激动，别激动！行了行了，那野丫头家能有王府家有钱啊？阿三，你去。好。再等会儿。你这次拿着这个，这个是那王爷儿子身上的，让他们好好认认啊。放心吧，大哥，只要有这个东西，绝对不会出现像你那样的情况。不老实！啊！别打，别打，别打！我找世子真有事儿，有信物，有信物。我们手上真有你们的人。我去！别打我！世子哥，
世子哥，你去哪儿啊？不行，我实在是等不了了。哎，那我跟你一起去。伯伦公主不是还要召见你吗？哎呀，都什么时候了，先救春家人吧。行。别打了，快点走啊！我救不了啊！哎，这哪儿来的呀？啊，禀赋吗？是他的。我手上真有你们的人。世子。给我打！就是。哎，别别！你们知道你们抓的是谁吗？数你们两辈子酒足都不够。哥，爹，你腿怎么了？把他们腿给我打断，一个不留！哎哎，不行，哥，哥，住手！快，跟他们没关系，先留一条。怎么回事？哥，事情是这样的，来，放这儿。小心点儿，慢点，让我看看。你们赶紧想想办法救救他。没事，小问题，磕着头了。这个我有经验，去把那个王大夫给我开的那金霜药拿。啊，快点！鸡汤来了啊！慢点。等会儿，等他醒了，喝点汤就没事了。谢谢你们救了我们。哎，那个，你们能帮我去趟灵王府，帮我给世子带个信吗？能这样行。等我回去之后，必有重谢。好。不是，那你们掉的那个坑谁挖的？我们挖的。我们本来想改过自新，把坑给填了，后来就发现他们了。说出来你们可能不信，其实做坏人真挣不了什么钱。以前我们没得选，现在我们只想做个好人了。不是，那写谁啊？这丫头说想喝鸡汤，我们就炖了三只鸡。本就不富裕的家庭，现在雪上加霜。说你们也是，这种事情你们早点说嘛。我跟你说了，你下来就打我，好了，不追究了。爹呀，赶紧回去吧。啊，什么事儿这么着急？特别着急。你们现在全家人全在牢里关着呢。啊，等没事，只要你回去，一切都解决了，好吧？怎么会进牢里呢？这就路上说啊，快！怎么回事啊？陈可灵，娘，你们怎么在这儿啊？娘，你别打我，我受伤了的。你怎么也？到底怎么回事啊，可灵？我跟着王公公进宫路上，他一直跟我在那碎碎叨讲什么规矩，我听着就觉得进宫这事我是不是真的还没想好。我一冲动一着急，我就给跑了，阿四就过来找我了。可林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不想跟你说话。不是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你总得告诉我。可林，你慢点，你要去哪儿？别跟着我了，我不进宫了，我后悔了。你这怎么了？别跟着我！王祖母，孙儿跑出宫是孙儿的错，春家人是无辜的。春可灵，顶撞宫人，拐带皇子，还害你受伤，这都是事实。我没有打招呼跑去找可灵，是我的错。我坏了宫里的规矩，那是我一时心急，该受罚的人是我，请皇祖母降罪。你这是想包庇春可灵？
我不会包庇可林。可林有错，该罚，但他已经付出代价了。嗯，而且整个春家人都在陪他受罚，春家人也不是没有过错，但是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？而且他们现在承受的，已经不是因为过错了，而是因为我。荒唐！你是皇子，眼中不能只有这一家人。但是就是这一家人，教会了我许多在宫里都没有学到的东西。扶四皇子回寝宫休息。是，四皇子。我不走。扶下去。是，四皇子。不走。下去。皇子母。四皇子。皇子母。我不知道这事会这么严重，我要知道这么严重，我肯定不跑。可灵，别这么说啊。就是啊，这种设计难道都怪你吗？这个事他就怪我，娘，打我吧。你头还疼吗？娘，我就不应该认识阿慈，我更不应该进那个什么宫，还那么冲动的就跑走了，是我害了大家。你不要这么说，你还那么年轻，有很多事情考虑不了那么周全。不管发生什么，你都不要后悔，知道吗？一入宫门深似海，现在这样挺好的啊，一家人团聚着，对吧？没事的，四妹啊。那阿四回宫了，他们就没必要关着咱们俩。当差的。哎，你干什么啊？是，打住！干嘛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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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们干什么？你们有带不溜？军爷，咱没干什么，没有干什么犯法。放开！您是？我是四皇子的祖母。民妇见过太后。王公公，赐座。请坐。我孙儿和你小女儿的事情，我都知道了。王公公上春家抓人，那是老身一时心急。不过现在你们全家人都安全了。谢太后，误会解开了就好。非常感谢你们对四皇子的照顾，他改变了很多，老身深感欣慰。不是不是，阿四，不是，四皇子，四皇子他本身就是个好孩子。你们为四皇子做的这些，该赏。以后你们拿着这些赏金离开江陵，找个地方好好生活。我不明白您的意思。我对我孙儿和你女儿的事情感到非常遗憾。四皇子是当朝的皇子，他在感情上并没有选择的余地，这是命运对他的要求，也是他对天下应当担负的责任。在这件事上，我不允许他有一丝一毫的行差踏错。言做是言当，我去换娘。哎，可灵，可灵，别冲动啊！哎，给我，陈可灵，我们要弄清楚局势。放开我，陈可灵！你还嫌自己闯的祸不够多是吗？可灵，听话，你别去，你头上有伤。交给师叔，我要去救人，我要飞天，主人啊！这些赏金够你们全家人下半辈子衣食无忧了，也是我给你们全家人的一个交代。谢太后赏赐，但是你的钱我真不敢要。
我听说了，春夫人是有几分骨气，怎么，难不成要老身给你赔个不是？太后您误会了，是民妇觉得自己有错。你有什么错呢？错在没有阻止可灵进宫，错在一时心软，相信了阿四的话。放肆！请太后恕罪。不瞒您说，一开始四皇子说要带可灵进宫的时候，我也是不同意的。但是皇子对我说了一番话，其中有一句话一下子就打动了我。他说这是他人生第一次为一件事而这样努力，我也害怕自己的女儿错过真心对他好的人。他是皇子，他应该要努力的事情还有很多。是的，我早该知道皇子意味着什么，我就是个卖豆腐的，没什么本事，努力了大半辈子，就是希望自己的孩子能有做选择的自由。看来我还是没能做得更好。怎么救我不知道。你干嘛啊？这是如意。哎呀，你起来。娘你没事吧？娘他们没把你怎么着吧？娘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娘，哎呀，我能先喝口水吗？能，我不没事啊。娘，他让我搬家。搬家？我说我不搬。然后呢？他就同意了。就同意了？嗯。那可灵儿阿四呢？那是他们的事儿，自己看着办呗。那我们没事了。吓死我了，我还以为命就搭这儿了呢。哎，那这个太后比我想象中的要开明一点。哎，别乱说话，谨言慎行。对不起。哎呀，都忙活好几天，累死了，洗洗睡吧。还有，春可灵，把你这些破烂给我扔了。要了春可灵的命了。但是这个你可以送给二姐，我喜欢这个。吹动你心头，你说过要